你们知道云林虎尾有一个老少咸宜的景点吗？不管是大人小孩，绝对都会非常喜欢这个地方。它就是陈林城乡味道森林馆。一进门的话，可以看到园区非常的大。如果太热的话，它也有小餐厅可以进来避暑哦。除了甜食以外，还有咸食可以做选择。特别推荐它的青酱松露面，真的很好吃哦。吃饱还可以到隔壁体验一下手作。微微选的是做扩香，他说他这个是要送给我的，这也太暖了吧！园区里面除了有鹿跟羊以外呢，当然就还有小朋友最喜欢的兔子啦。不是吧，这只兔子也太聪明了，还知道在这里躲太阳。这真的是我第一次看到兔子挖了一个这么大的洞，它们真的非常厉害而且它这里的动物都很亲人，看到你有饲料都会主动上前找你，想要跟你做互动。看到小朋友跟动物真的会觉得是特别疗愈的时刻。另外因为今天真的太热，所以就没有穿和服啦。最后的 Happy Ending 肯定就是这个沙坑啦，提醒门票都是可以折抵。